相如坐新月，傷痛中看見慈悲，關係中創造新的連結。明天早上，當水星處於停滯期且準確順行之時，月亮來到新月的位置，與火星及天王星形成緊密的共振，帶來極大的革新力量，推動我們在近日的矛盾中超越二元對立的意識，跳出小我層次的限界。若然近日置身於關係中的矛盾或決裂，那麼就必須透過這些觸發點，理解到衝突與對立並非本質上的存在，而是集體或雙方認知的偏差所累積的結果。這些偏差的認知源自於我們相信某些既定的觀念，像是你沒經歷過我的事情，就不會明白我。你跟我的角色不一樣，所以我們必然存在差異，令關係中某些人或某一方得不到理解及接納。最近被引發的關係問題所產生的情感創傷，推動着我們在決裂中重新找到彼此的連結。在現今的社會裏，排斥總比接納更輕易，這源於我們自小就習慣了被批判、被否定，所以集體意識裏早已將排斥及差異化定為生存之道，並以此作為證明我才是對的策略。斷定事情對錯並沒有多高人一等，因為這省卻了心思跟他人融合的磨合過程。但這種二元觀念通常在親密關係裏築起高牆，令彼此無法創造深刻的連結。之所以會將他人推開，很多時候都因為害怕被推開、被遺棄、被排外。是次新月將讓我們重新看見小我的恐懼，令我們意識到潛在的懼怕如何驅使着關係的決裂，也同時讓我們意識到內在對被接納、被理解的渴望如何以反向方式輸出成不接納他人。只有我們對自己慈悲，才懂得對他人慈悲；只有我們無條件地接納自己，才可將這份接納延伸到親密的人，讓截然不同的生命交融在一起。當你能跳出小我層次，不再停留於排斥與掌控的關係，自會明白任何關係其實都是一種修。